今天早上火锅也是很新鲜很大的，直接就是下锅煮了，洗干净腌制一点盐，肉很厚，这个圆肚锅皮不是八九条一斤的，这样就是一斤左右。今天煮了莲藕汤，里面有包木鱼干的，加点水，不用煎的啊，锅皮直接煮熟就可以。这个肉厚啊，要最少煮十分钟吧。上面有什么？我看一下，有墨鱼、莲子、花生。秋季天气比较干燥，身体也容易缺少水分，建议大家可以多喝莲藕汤哦。这个鱼太新鲜了，连这个汤跟牛奶一样的。再煮一下，可以的。没吃过了，条条都是肉，非常厚的这个锅皮。现在就是吃这个圆肚锅皮的时候，它不是经常有的，可能最近出完就没有了。圆肚锅皮跟其他锅皮不一样，有季节性的那种。这个锅皮全都是肉。我们中午煮了两种鱼，还有马头鱼。妹妹喜欢吃马头鱼，还要不要再夹一条？一个发火锅给掉了。他自己会吃鱼的，就是马头鱼都是肉，没有小刺的。这个今天不给他吃了，把姐姐的脸抓成这样。今天吃白饭。这马头鱼，你那个好疼。这样。这个鱼也是都是肉的，小朋友可以吃的。好厚啊！你有木给我铺啊？铺啊！好，这样。两个了。红啊，你怕姐姐发锅被黑给我？这个马头也是很新鲜的，我们每天都是中午都要煮两种鱼最少，今天煮两种，有时候还要刚煎的一种，两三种最少，肉也是很嫩滑的。给我给到那个，你这个，你对我等叫呢，我等你叫别别咯。快点吃。刚刚吃完饭，我要喝茶，你们两个就吃花生。我的眼睛都坏了。眼睛坏了，没有坏。你现在还不能去抠它。我跟你们说，他是个坏孩子，他跟昨天我还不小心拿的，然后他就真的打我，哎呀。你别激动，你慢慢说。这个老二整天是被人家打，被人家欺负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你以后拿他东西你就快点跑，他去拿弟弟手上的东西，然后没有跑被他抓。打拿弟弟的那个100元。哦，拿他钱，然后被他打成这样。好搞笑啊，对吧？不是搞笑，还好是没有抓到眼睛，抓到眼睛那你就麻烦了。你看他，就差一点点就到眼睛了。还搞笑，你这个真的是脾气好啊，这个二姐。看了啊啊，姐姐给麦奇这个念嘛？超级弟这个念没啊？我在念的。你念没嘿？一转骂哈，一转念在用跑。昨天晚上被我们骂，然后还哭了。昨天晚上被你爸爸说，然后在床上流眼泪，不敢出声。来跳。我要喝茶，你们来吃花生。你今天中午吃了三条鱼对吧？我中午吃了，中午吃什么？我中午吃了两条马头鱼，一条剥皮。你吃那么多条啊？嗯，好搞笑啊！我以为你吃两条呢。你要不要？再来两条啊？
啊，没干。啊，没有那样的。雾啊。老师来不问我这个花生里面有没有东西？米，这样。